王君卿呢日出席游戏节目录影，提到最近因为疫情嘅关系，老公都改咗留喺屋企做嘢，君卿都多咗时间同老公二人世界。或者是可以行山，走，远足，哈，远足，就是这个也是一个最近最好的运动，但是有很多人说很好笑，因为大家都远足，所以就是其实也是很多人的。君卿近日仲同老公开始食素，仲一齐研究素食食谱添啊！因为最近看到这个电视节目，就是说这个运动员，他们其实很厉害的运动员，好像是世界可以拿到最重的重量的一个人，他也是吃素的，所以我就在想啊。原来健康不一定要吃很多的肉，但是你要足够的蛋白质就可以了。所以现在就找多一点，找多一点方法呢，就是去做一点多一点素菜的，吃谱这样。我觉得如果我们一个星期我们有两三天可以吃素，已经很厉害了。因为以前我们两个都是。非常热爱吃这个牛排啊、鸡肉啊、鸡蛋啊，所以就慢慢减，我觉得是健康的。可能少吃一点肉，也会对这个世界比较可以provide 这个 sustainability。